自从咱之前拼完这乐高大火箭和泰坦尼克，并成功的把它们 DIY 成了家里的装饰品之后，咱们家这乐高的小氛围啊是越来越浓厚了。这不马上又要圣诞节了嘛，咱这小礼物是不是也该安排起来了？看把你小子美的！哇，布加迪威龙，哎呀，太帅了啊！跟你们说啊，这玩意儿现在可难买了。哎，你们别说啊，这火箭是天上飞的，这泰坦尼克是水里游，不是水里沉的，咱这布加迪是地上跑的，咱这拼出来不是妥妥的海陆空三位一体吗？说是迟那是快，咱这就立马行动起来啊！哎呦，你看这一拆箱，边上就是这4个大轮框啊，帅的不要不要的。这是说明书啊，这老厚。这下边怎么还有一本？火了，咱这2天又不用干别的了。一共拆出来6盒啊，咱先从这第1盒开始。咱这一套啊，一共是3000多个零件，是之前拼的泰坦尼克号的1/3。鉴于这泰坦尼克咱拼了30多个小时，所以今儿这个我估计得15个小时左右。因为按照经验啊，这机械款拼起来都要慢一些。说实话，拼了那么多乐高啊，我最喜欢的还是这个机械系列。毕竟咱本来就是工科生，所以像这种机械结构什么的拼起来啊，就觉得老有意思了。给你们看看啊，这拼了3小时就拼了这么半个底盘，里边全都是齿轮传动结构。不过当然啊，这拼错的时候也是最惨的。你看这里边要漏拼1个齿轮啊，基本上就5个小时白干了。前车之鉴啊，这之前的乐高挖掘机层啊，哇塞，看看这发动机16缸，整整16个眼啊，是真的买不起，咱买个这个也算是拥有过了。发动机咱给它和底盘合体了，哇，拼了8个小时，终于把第1本书给拼完了。好了，又花了4个小时把它这个后屁股给它拼出来了，终于是看起来有点车的样子了啊。接下来咱只需要把这前脸和内饰拼完就搞定了。哎呦，给你们看看这内饰啊，这仪表盘、方向盘、这挡把，还有换挡拨片，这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，太精致了啊！16个小时啊，终于了，最后一步了。咱把这帅气的大轮子给它安上。哎，这前备箱里放上一个甜品大师的小包，盖上盖。好了，咱们终于拼完了。哎呦，我看看这前脸啊，霸气侧漏啊！来，再给你们看看这后屁股，怎么样？不愧是咱这代表色电光蓝啊，帅就1个字儿。哎，我才发现啊，这里边这挡把还有这换挡拨片居然都不是摆设，这拨片是真的能控制这变速箱里的齿轮变速的。而且咱这档位如果不放在空档的话啊，你们看这16缸发动机会跟着咱们的轮子一起转，方向盘一转，咱们这前轮也跟着一起转，方向盘也是跟着前轮一起转的。不得不佩服这乐高机械系列，真心是咱理工男的 YYDS。所以啊，我决定咱这就疯狂一回。哎呀，咱这妥妥的是全商场的焦点啊！哎呀，咱这一不小心没把持住自己啊，咱把这能买到的车全都买回来了啊！另外还买了一些别的有的没的。不得不说啊，有这老多乐高拼不完，这是个巨大的烦恼。等你拼完花都谢了，到时候啊，咱就把这些车全都做成装饰，实现真正的海陆空3位一体。对了，还有啊，上回哪个博主跟我炫耀他们家乐高来着？评论区帮我艾特一下，到时候咱拉出来跟他 PK 啊！